墨西哥流行的美食你吃过没？咱们先看视频。估计南方的小伙伴们啊，100%都没有吃过这种东西。这个呢是高粱被真菌感染之后形成的一种美食，在国外呢比较流行，尤其是墨西哥。我买回来了，这可真不便宜，花了我30块钱。咱们打开看一下，里面有一个冰袋，有一捆这么个东西，就是一捆这么个东西啊。你别说南方人没吃过，就我一个北方人我也没吃过呀。咱们打开一个看看里边长得啥样。哇，这东西真能吃吗？看着黢黑黢黑的，闻着有一股发霉的味道。第一口粉丝先吃。吃着就像嚼煤灰渣的一样，什么味道都没有，还有点像鸡蛋黄，非常的噎人。吃啊，墨西哥人都喜欢吃这个吗？花钱的产品我来撤，免费的红心点一个吧。这个味道和老北京豆汁儿有一拼，没有吃过的千万不要去尝试。拜拜。